我们平时的话求菩萨，比如说求婚姻啊，求事业，也求生孩子，这都求的。但是礼佛里面又说，我今发心不为自求人天福报。那么这句话就是说，我们是不要去求人天福报，但事实上我们又做不到，还是大多数都会求的。那这两者之间算不算骗菩萨？不算的呀，因为你不求人天福报是一个境界问题呀。你求了人间福报，你境界不高，但是你还是在向上呀。你希望在人间有个好的人生，但是呢，并不代表你就是个坏人呢，对不对啊？你当然了，你现在对的这个要求是我不求人天福报，但是我在人间总是希望有些福和有些善报，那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不好啊。但是等到你完全能够超脱这些了啊，你不求人天福报了，那你就是人间的大菩萨了呀。所以你现在求的是人间的小菩萨，或者人间的护法，或者求的人间的善人而已啊，听得懂吗？啊，哦，啊，